这部影片的主角是一群在大多数人眼里不太正常的孩子。麦克是个缺一只眼睛的男孩，在学校里只有基佬艾蒙跟他做朋友。艾蒙相貌平平，却一直暗恋篮球队里的头号帅哥，经常幻想哪天能躺在那个男孩胯下。后来麦克在生物课上认识了新来的转学生吉尔，吉尔身材肥胖，戴了夸张的唇环，染了一头绿发，两人因为都不受大家欢迎，反而逐渐走到了一起。在一次约会后，吉尔把麦克推在了床上，让麦克得到了欢愉。随后麦克邀请吉尔去参加了舞会，但刚到那里，吉尔就被人撞了一下，把鞋跟给踩断了。吉尔十分羞窘，两人干脆离开了舞会，去了别的地方狂欢。他们的关系突飞猛进，艾蒙却揭穿了吉尔已经要离开这里。麦克此时才知道吉尔已经考上了外地的大学，他打算不顾一切跟吉尔离开，却在姐姐的一番质问里败下阵来。如果离开，他无法支付房租，无法负担生活，他和吉尔只好短暂的别离。在赚了一些钱之后，麦克买了一只塑料假眼，让自己恢复了正常人的相貌。他去了吉尔的大学找他，但出现在他面前的是一个瘦了很多、美了很多的吉尔。吉尔一直在偷偷减肥，这让麦克内心有了很大的危机感。他怕吉尔变得太好，就不会再看上如此差劲的自己。两人一起逛了吉尔的校园，学生们一个个看起来都生机勃勃。麦克还去见了吉尔的朋友们，却一句话也插不进去。在去餐厅吃饭时，麦克偷偷点了冰淇淋，吉尔为此大发雷霆。还有个突然出现的男人搭讪了吉尔，在快要离开的时候，麦克做了一顿加了大量奶油和糖的晚餐。吉尔发现了麦克没来得及扔掉的食品盒子，两人彻底决裂。一个叫派瑞克的男人开始出现在吉尔身边献殷勤，他带吉尔去了一个聚会，吉尔却发现里边全部都是肥胖的女孩，这是一个有特殊癖好的男人部落。虽然如此，吉尔还是留在了那里，派瑞克却无论如何都振作不起来，他无法跟吉尔发生关系。看着在门后胳膊不断摆动的派瑞克，吉尔选择了离开。与此同时，艾蒙也带着麦克去了一个变装派对，派对上的女孩们嫌弃麦克平庸，他干脆拿下了假眼肆意狂欢。他问女孩自己现在是否还平庸，那女孩却评价他非常可悲。在别人的一个冲撞后，麦克的假眼飞了出去，他在地上无望地搜索着，像寻找着自己已经消失的自尊。艾蒙这时和自己高中时就喜欢的篮球队帅哥待在一起，两个人喝了酒之后，艾蒙终于鼓起勇气说出了自己的内心想法，而男孩已经醉了，艾蒙躺在了他身边，两个人逐渐地拥吻在了一起。吻着吻着，男孩突然醒来，看着痴情表白的艾蒙，他一棒球棍把艾蒙打进了重症监护室。麦克和吉尔都赶来看望了艾蒙，两个人坐在一起时，麦克哭泣着把头放在了吉尔的肩膀上，吉尔翻了个白眼，但也慢慢地靠了上去。但谁也不知道，此时两人之间是重新觉醒的爱，还是因为看不到希望才互相取暖。正如那句歌词，你若喜欢怪人，其实我很美。